Astro 小太阳姐姐们和彤彤豆豆一起放在家，把客厅变成派对摇滚区，你就是我们的 VIP 贵宾。1月16日晚上8点，第二场的唱跳秀就在 Astro 小太阳脸书热爆线上，记得把派对时的 moment 记录下来，到 Astro 小太阳官网提交，就有机会出现在电视荧幕上，来个全新体验的唱跳派对吧。